大家好，我是演员胡歌。方向盘握在手中，职场就是命运的车轮，不要经历生死劫关才珍惜平安，遵守交通规则，拒绝危险驾驶，是你我应有的。大家好，我是胡歌。唯有平安才是永远值得信守的祝福与承诺，请拒绝速度与激情的诱惑，文明驾驶，礼让出行，珍爱生命。